每季的乐高大师总决赛作品总能给我一种自己不配玩乐高的感觉，尤其是上一季的海神波塞冬、史诗游乐场以及厦门这个维多利亚小镇。长发组计划搭建巨型分散在整个故事中，机器人身后的排气管还在微微的震动着，创意技巧、细节美学百花齐放，加上漂亮的光影效果，构图上下左右无死角，就连评委评价到金发组扣了一整季的人脸，总决赛必须整个史诗级的。他们准备搭海盗间的战斗，想要致敬1989年的乐高海盗系列，因为从海盗系列开始，乐高人仔第一次有了自己的表情。You have finished building 28 hours. This is the biggest thing that's been on the charge. 海盗和蓝衣军团展开了一场战斗，在人物模型搭建上，金发组绝对是王者。They're clapping because not for what we're wearing or who we are, but for what we've built. We just want to find out, like, we want to know if we won, if we not won. Just tell us. I can't. 下一期，哎，还有下一期吗？ Welcome to LEGO Masters Season 3! Yeah! 假如你拥有无限的乐高零件，去复刻一部最经典的电影场景，你会怎么选？热血少年组会告诉你，他们将选择复活金刚，对，那个在帝国大厦楼顶为心爱女人打飞机的金刚。想法虽然无敌，但还得要兼顾自身的搭建能力。整个场景盘算下来，除了建筑熟悉些，星星和飞机他们之前都没有做过，尤其是金刚的形态作为作品的重心，需要花费更多时间打磨。时间截止，让我们看看少年组的作品。为了致敬这部上映于1933年的黑白银幕作品，金刚采取了整体黑白灰加透明玻璃砖的颜色处理，抛出相关比例的问题，各处细节设置还是可圈可点的。穹顶和罗马柱的帝国大厦，面部狰狞愤怒的金刚，以及复古的双层翼飞机，都很容易让人联想到电影里的场景。可是因为搭建主体结构耗时太多的缘故，作品缺乏其他细节的点缀烘托，让整体感觉稍显脱离。影片中悲怆无力的氛围没有得到表达，但黑白风格绝对算得上是点睛之笔，评委也评价颇高。You know what? I'll tell you what I am the most impressed with. The fact that you guys decided to go black and white. That is the boldest thing you have done in LEGO Masters to date. 通常伟大爱情故事都拥有着悲剧内核，为爱付出生命的还有那个快乐的小李子，哦不，是 Jack。 自负小哥组选择了泰坦尼克号，为了着重表现出两人的甜蜜场景，他们有取舍的选择去掉整体船身的搭建，突出船头和背景。因为嫌弃人仔表现力不够，不能展现他们艺术家般的创作能力，他们亲自搭建了 Rose 和 Jack。 这是什么造型啊？这可能是小李子被黑的最惨的一次。且不说两人的脸几乎是一模一样的，连相拥在一起在风中晃动的两人也是显得十分的鬼畜。主持人忍不住发出拷问， If you shake the table, you can get Rose to nod as well. 最后还是提及一下作品的尺寸及比例问题了，如果按照人仔为参照物，船起码要比现在大50倍。万能的乐高总是能复刻各种可能，让你不得不感叹小砖块的神奇。本期乐高大师任务是复现经典的电影场景，上一期看过了金刚、泰坦尼克号这些经典迫害单身狗的画面，接下来让我们走进驱魔人的做法现场。这个场景出自电影《驱魔人》，被鬼怪附身的女孩被捆在了卧室的床上，一旁的牧师正在为女孩举行驱魔仪式。整体略显零散的场景设置看起来无序混乱，放大了人的紧张感。夫妻组这次只使用了一个动力源来驱动两个运动装置，妙啊！来看看效果，一个是跑得飞快的牧师，本应是瞬间被邪灵引断脖子的女孩，缓缓转动的头像了80岁的大爷，牧师也以一己之力将惊悚片变成了喜剧片。要我说，牧师完全没有必要做成动态的，也不一定要把人物的脸做出来，直接做成无脸人的感觉，给观众更多恐怖的留白，或许他们的作品会精彩得多。最终评委也是觉得作品本身感染力太弱，给出了一般的评价，在仅剩四组选手的局势下，这可能会让他们面临淘汰。来到了最终的评比阶段，评委认为表现最好的两组分别是少年组和胡子组，创意十足的黑白金刚，无可挑剔的大白鲨，最后少年组赢得了比赛，而剩下两组则自动垫底面临淘汰。自负小哥虽然人物比例和造型不尽人意，但完成度却比夫妻组好上不少，所以最后出局的是夫妻俩。唉，可惜了他们的想法，如果不想着炫技花费大量时间去做运动系统，可能会有不一样的结果吧。
下一期半决赛来临，这一季目前最壮观的建筑即将出现，时间火车从史前时代跨越至未来，四大史诗场景一次上演。如果你登上这样一列时间列车，从恐龙时代发车，途经黑暗的欧洲中世纪、西部牛仔时代，最后到达科幻的未来，你想在哪个时代下车？这四块时代的底板就是乐高大师半决赛的试题，以抽签的方式决定选手们要创造哪个时代的场景。比赛时间长达16个小时，挺好的，就是有点费肝。小哥组抽到了可能是四个中最占优势的狂野西部主题，对于他们来说，西部牛仔就像我们的金庸、古龙笔下的侠客一样，所以小哥们一上来就爆发了很多灵感。他们想做牛仔们的枪战场景，以及美国18、19世纪的城镇、酒馆、峡谷上的悬崖。搭建这个大峡谷需要消耗大量的零件和时间，白人小哥在搭建的时候还伤到了手，但最后还是将西部世界完美的呈现了出来。时光火车缓缓驶进了西部世界，路旁坐落的是19世纪的酒馆、银行，牛仔们骑着马正从陡峭的峡谷往下跑。时光火车的轨道旁被安放了炸药，有人准备在这里爆破火车。此时悬崖上有一位牛仔正准备拯救这个村庄，酒馆门前两位牛仔正在枪斗，而旁边楼上的人用望远镜观察着这一切。评委注意到 Saloon 的非常规拼搭方式，这种巧妙的拼搭让字的形态非常好看。铁路旁的炸药这一设计利用题目本身进行了完美的互动，故事和场景也充分展现了两位小哥的搭建技巧，评委也给出了极高的评价。 The best Wild West build I've seen in a very long time。 史前侏罗纪、黑暗的欧洲中世纪、西部牛仔、科幻未来，在这四块时代的底板上，选手们要以抽签的方式决定创造哪个时代的场景。胡子老哥希望能拿到中世纪和西部题材。Congratulations, sir, you have selected the future. 但偏偏抽到了他最不喜欢的科幻未来题材的作品。太自卑了。面对蓝色的底板，蓝头巾老哥大脑一片空白，在队友的灵感提供下，最后决定将蓝色背景设定成海洋，讲述未来海平面上升，人们不得不来到海上生存的故事。胡子老哥超级喜欢抽到西部题材的小哥组做的水塔，时常投去羡慕的视线，但对于自己这边则是一脸嫌弃。但看到搭档在创作，逐渐也开始有了想法，帮忙加入了故事和细节。在未来，世界末日来临，海平面上升，人们被迫在海面上搭建基地生存，交通工具也变成了飞艇和船，海上漂浮的油桶暗示着人们并没有对世界末日产生任何反思。胡子老哥虽然浪费了开始的几个小时，但他们决定将蓝色的主题设置为海洋，给整个作品定下了基调。胡子老哥果然从不让人失望。少年组抽到了中世纪场景，他们想将之前比赛做城堡和龙的经验也用在这次半决赛里。他们吸取了之前时间管理的教训，先把关键部分龙做了出来，但城堡留白的面积太多了，16个小时看起来很长，但时间还是不够布置这些细节，于是他们用了很多人仔填补，但最后时间截止时还是发现了失误。 Really hope he doesn't notice。 这座城堡中住着国王和王后，一天城门外出现一只巨龙，嘴里喷射着火焰，骑士在前线带领着士兵抵抗恶龙，但士兵们感觉很绝望，因为这根本不是他们能抵抗得了的。少年组在故事细节上处理得很好，前线军队配备了投石车和弩车，恶龙做的也很漂亮，但是城楼上人仔的笑脸不太应景，整体看下来还是有很多空洞的地方。 If you had to give him a letter grade out of like A to F for time management, what would you go for? I'll probably a D minus。 还没等少年组消化完刚刚的差评，评委犀利捕捉到了他们失误的地方。 I'm going to change the D minus in time management down to an E because I found loose bricks。 下一集，自负小哥组带来史前侏罗纪作品，三支决赛队伍公布。